现在我要拆那个 SLK 的那个，要换那个水棒鼓。要先把红色这个水塞的水打开，水箱的水漏开。来拿这个一致的，转开来。把水箱的水漏下来。漏完了，把它锁紧，锁起来。现在就要拆这个1、2、3、4个螺丝，还有这个后面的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颗螺丝这样子。哎，水束后面也有，后面也有一个，这样。